找他去逛超市。我想买一点面包和咖啡豆。今天是周日的上午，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在洗衣服，然后Q儿出去买菜了。今天中午我要做一个汉堡，就是用昨天买的那个食材，然后再做一个韩式的大酱汤，然后下午我们再出门晒太阳，因为今天天气也很好。回来才洗碗？没有，你好搞笑，你。我洗了4分钟，我手机在这录着呢。我是有证据的。先吃一个蛋白棒，我们大概1-2个小时之后才吃饭。今天选的还是这个黑荞麦圆圆的。我最近就在用这个小东西看书，现在用了大概2周了。因为它是这种墨水瓶的，9度纤维，费眼睛跟纸质书差不多。我最近就经常带它出门，放在包里什么的，就很幸福。我记得大学的时候，另一个阅读器就是因为我懒得研究那个导入的教程啊，还有下载什么的，最后就闲置了。它里面本来就有8大书场，而且可以下微信读书，因为平时我就用微信读书比较多嘛，用起来就特别的方便。然后最近我就在疯狂加入书单。这是我买的一个狗窝，然后我觉得我也可以坐在这个上面。而且我发现它比单独买那种坐垫要厚实也便宜一点，是不是很聪明？我的汉堡是加了酸黄瓜的，黄昏宣告着今超级好吃，爆汁的那种。淡去的光阴是我的战场，终于在热络的时机，我很喜欢你的他。是真的开心，不是在作假。没有言相互动，健康。赶紧拿出我的手机，也让你看看我的他。哇！不介意的话，落下同一颗太阳，有什么特别的吗？你还不是一样，温暖却停在远方。对峙着不可能